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吃饭，从凌晨早餐、午餐、晚餐吃到夜晚，做梦都会想要那个外卖那个菜单，最爱我的便利店老板。春天去富士山采樱花寿司章鱼丸，夏天去土耳其的烤肉店吃苦老板，秋天的巴黎浪漫，冬天的上海小店，想陪你吃遍全世界的浪漫。我只想多吃一个